是他只有跟我讲说，随便我要怎么处理，想生就生，想留就留，反正之后也不关他的事。控诉已婚原警始乱终弃，怀孕八周至今不闻不问，连句道歉也没有。护理师小维想起对方不负责任的态度，还是相当气愤。我跟你确认一下，应该没有喝酒啊？吼，没有没有。那你稍微吹气在我手掌上面。戴着眼镜、身穿黑色 T 恤的男子，就是遭到指控借着情务之便在外偷吃的已婚苏姓原警，在北市中山分局任职。今年6月与护理师小维认识，7月初两人开始用通讯软体聊天，7月底苏姓原警约女方出来吃饭，两人进一步发生不伦恋，交往到10月中时被妻子发现后，原警失去联系。护理师小维在10月底发现自己怀孕了，但原警却极力撇清。他甚至把错推给我说是我约他出来，对，但是事实上明明就不是这样。他那天就是很凶的跟我说，我没有删讯息，就是因为我从一开始就想要害他。拿出两人交往期间手机通讯软体对话记录，护理师小维与苏姓原警两人互相说想念对方，甚至相约外出约会，文字暧昧仿佛情侣一般。但如今东窗事发，原本的关系一切变掉。他一开始也跟我讲过他的婚姻是也有小孩，他一直说不是玩玩的，是 有感情，有多少有喜欢。但是在每次约完结束之后，带半开玩笑口吻说，你不要太爱我啊，或者你不要越陷越深之类的。外遇偷吃被发现后，苏姓原警主动上报督察组，中山分局表示已经做出处分，将他记两小国调职。已婚警拈花惹草，爆出不伦恋，让北市警纪出现裂痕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